来看宜兰地检署侦办着宜兰县长林姿妙牵涉到劳动、土地开发案等等相关的弊案。林姿妙和地检署是约谈2届，以涉嫌图利甲财产不明罪，互申请收押禁见。伊的查囝甲农业处长嘛因为图利罪，嘛互申请收押禁见。地方法院中昼做出着裁定，林姿妙以80万来交保，伊的查囝甲农业处长无保请回。拄则这个律师已经摕现金办理着保释，而且陪县长离开法院。现场的状况，要请记者黄佩华讲互咱知。佩华，请讲。我是陈雅玲，想要跟我一起从零掌握天下事吗？赶紧按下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的订阅按钮，开启小铃铛，跟我一起探讨公共议题，给您最专业的华视新闻。